这鱼肉这么吃太美了。做这个菜最好的就是用草鱼啊，这草鱼处理干净了，然后咱们把它肉片下来，提着它尾巴这块儿，你能感觉到拉到骨头了，然后这样平刀贴着骨头片，片到这儿了，然后从头这块给它切一刀，这一片就片下来了。这个鱼骨和鱼头可以留起来留着做汤，但是这块你看还有这样的这个主刺，把这个也给它片下来，带骨头的这个鱼肉给它片下来，然后这两片这就是没有主刺的鱼肉了，咱们给它切成小段，放入姜和葱，加入料酒，1大勺白胡椒粉，给它抓一下，至少腌1个小时。把做鱼块的配料给它切一下，杭椒3段切成圈儿，小米辣也是给它切成圈儿，切好以后再用生姜10克给它切成小粒儿，大葱20克切成段儿，切好以后再用葱姜给它挑出去，然后咱们在里面少加点海鲜酱油，给它抓匀，然后咱们往里面加淀粉，让每个鱼块都裹上淀粉。油烧热，然后咱们下鱼块，把肉都炸的这样带一点枣红色，然后就可以捞出来了。锅里面留少许底油，烧热下入葱姜，加1勺红油豆瓣，加入1勺水，啤酒少来半勺，生抽、老抽，1勺糖，把炸好的鱼块倒进去。让这个鱼块吸收这个汤汁儿，加入切好的小米辣杭椒段，汤汁收稠，这就可以出锅了。